各位听众，大家好，欢迎收听《运动新主张》，我是陈凯。这个节目呢，在每个星期六上午的6点到7点，在中广新闻网播出，并且在之后星期天中午的12点10分到1点重播。欢迎听众朋友们按时收听。那么，如果错过这两个播出的时段呢，我们也尽量把这个节目的影音档呢放到中广新闻网官方的 YouTube 频道。之前几个礼拜呢，因为一些技术的问题啊，都没有放上去。不过呢，现在大概慢慢都解决了啊，希望这个礼拜的节目可以很顺利的上传。也欢迎听众朋友们继续支持中广新闻网，支持运动新主张这个节目啊。那在这个星期啊，我们要谈的这个话题呢，可能跟运动会比较有一点关系啊。为什么要这样讲？就是我们知道在今年2018年呢，我们度过了许多的运动会上的高潮，比如说是像亚洲运动会啊，在印尼亚洲运动会我们拿出了非常好的成绩，延续了上一届2017年世大运的风潮，我们连续两年一年四次，我们当地主一年当客人其实让很多的台湾的民众了解到了举办国际运动赛会可以得到的边际效益、经济效益以及对明星士气的振奋的价值。因此我们也会想要我们是不是还有机会再去办其他的国际赛事就比如说我们其实在2015年的时候呢，就已经拿下了2019年呢东亚青年运动会的主办权，台中市府拿到了。不过在今年我们知道在亚运开赛前的三个月呢突然由这个东亚奥林匹克理事会开了一个临时会议，认为要把台东市政府举办的这个东亚青年运动会呢就停办了有很多政治上面因素的考量，那么当时也引起了很多讨论，后来甚至于是对这个冬奥证明运动就一连串的有本来只是大家开开心心办运动会，后来变得不只是运动会了开始有很多政治的意义出来。那当然在虽然是运动会停办了，然后呢我们在亚运会还是取得了很不错的成绩，然后到最后冬奥证明的这个公投最后也没有通过。我想在今年如果是单纯喜欢运动的民众，一定会觉得今年怎么有这么多运动位怎么有这么多政治位的事情放在运动界里面的这个证明怎么好像跟体育界没有直接关系，办个运动会也要被说成是政治操作，对不对？通通都搅在一起了，我觉得好像不是那么纯粹的运动。不过那就是如此我想没有一个台湾没有一个组织，台湾没有一个范围是完完可以界定说就是玩自己的娱乐也会碰到政治经济也会碰到政治，政治当然更是政治，体育界不能够去变出情的词之外所以呢在今年底我们说今年可能是一个政治味很浓厚的一年运动年。但是呢我们知道在11月24号九合一大选之后，台中市政府转换了执政单位，从本来的民进党变成了国民党。那么新上任的卢秀燕市长呢，他在11月24号当选之后，隔了10天，12月3号就去拜会中华奥会，说希望中华奥会能够讨论到中华奥会可以帮忙所以来把这个东亚青运把它搬回来。当时引起讨论了，但是中华奥会就跟他说目前的阶段我们可能先要想清楚我们自己的这个筹办的进度到什么程度然后呢在12月的19号正式由中华奥会跟台中市政府通知就之前那个时候在东亚青运被拔掉的时候呢，这个市政府说我们要穷尽一切的力量去把我们这个主办权要回来所以那个时候呢找了一个方法，这个方法什么呢，就是去跟 CAS 国际奥会下面的运动仲裁法庭申请调解不是申请仲裁，申请调解。调解是什么呢？希望请国际奥会里面的国际仲裁法庭把这个主办权东西不要把我们的主办权直接拔掉延后也可以，但是不要拔掉就是这样去申请。那这个申请呢是在九合一大选之前那个时候七八月就开始做了，其实要花很多钱你知道吧，就跟这个光是这个提案叫他们去做这件事情可能就要花上100万，这不是一笔小钱，就像之前杨树军电子蛙去告一样，那次花了大概200多万。但是不管了，那个这对我们那个时候的感觉就是我们好像总是要找一件事情要搬回来虽然是你知道东亚奥林匹克理事会做了决定就是做了决定了，你不管他后面是谁，不管后面有什么势力，不管什么考量，反正呢他已经做了决定，然后你找不到别的方法去对抗他，你就说那我去告看我去法庭讲讲看，是不是调解看看，仲裁看看，对不对？就谈了这些事情。那结果呢，国际 CS 是什么做法呢？ CS 做法是在10月19号告诉我22月19号告诉我们这个调停呢，这个调解呢失败了。为什么？因为东亚奥林匹克理事会不同意由 CAS 由国际仲裁法庭来做调解这是什么意思呢？这个意思就是说在这个仲裁法庭他在你收到这个提案之后呢，他会去问两造，
啊，就问一边就是问台中市政府，台中市政府是提案的一方，所以他没有问题，他就是希望调解，他也会问东洋奥林匹克理事会，你愿不愿意接受我来帮你调解，我来当和事佬，我来当仲裁人来做调解，两方两造都要同意了，才能够真正进入调解程序。比方说你们都服我嘛，你们都要听我的，那我来做，你们如果有人不听我的，那我就没有办法帮你们来做调解，是这样的意思。那东洋奥林匹克理事会呢，收到了国际奥会国际仲裁法庭 CAS 的这个函之后呢，他因为有八个会员嘛，你知道就是之前投票的八个会员，对吧，有八个会员，所以他就东洋奥林匹克理事会要发文给八个国家奥会啊，包括了前面知道北韩啊、日本啊、南韩啊、中国啦、香港、澳门、蒙古啊，都要发函，然后问问看你们觉得怎么样，我们已经做了一个决定，但是现在CAS 来问我们了，说要不要来调解，我们要不要接受他的调解，好，就等于是再问一次。结果这一次里面呢，除了中华奥会，中华奥会就是我们自己的单位嘛，对不对，我们当然说、我们要愿意接受调解啊，因为这个就是我们发出来的，除此之外其他七个单位，其他七个奥会通通都说拒绝，不必了，不必由你的 CAS 来调解，我们做出来的决定就是决定， The deal is the deal, done is done, 就做完了，我们不接受调解。所以呢，这个事情呢，最后那把这个文，中华奥林匹克理事会把这国家八个国家奥会决议7-1嘛，对，7-1，七票反对一票赞成，送去给 CAS 就说好，那既然东莞奥林匹克理事会不接受调解，那我们就不调解啊。这个是然后发文给台中市政府说，对不起，我们不能调解，因为另外一边不同意。好，这个事情就解决了。这个说实话说，这个就是所谓的困兽之斗嘛。好，就是你知道这个组织的游戏规则是这样子，然后你硬要下去玩，那玩的结果只是多花一笔钱，多去找一个人来做这件事情。好，那就到这边到此为止了。而且我们特别要注意的一件事情是，当初在东莞奥林匹克理事会本身在投票的时候，七月份在投票的时候呢，那个时候投票的时候是6票赞成停办，1票反对，我们台反对，还有一票是弃权。弃权是什么单位呢？是日本奥会。好，日本奥会跟中华奥会其实一向关系都很好的，所以在那次投票里面，日本奥会呢其实有一点算是抵抗。抵抗这个压，因为日本奥会本来还是帮我们提案说，那要不然就延后好了，如果觉得现在的政治氛围，台湾政治氛围不适合办，那延后办可不可以，因为四年一届东亚奥林匹克青年运动会嘛，四年东亚奥林这东亚青运嘛，其实你延后点也没有关系。但那个时候呢他就投了弃权票啊，虽然说延后没有人赞成，然后那最后日本奥会代表就弃权啊，说实话啦，能够投弃权啊已经是很帮我们争面子了。啊，那个时候很多台湾人，这个台湾人就说，你看日本人对我们真好，对不对？日本人真是对我们友好，冬奥证明啊什么，你看真的是我们的好伙伴，为我们仗义直言，对不对？对，但是就算仗义直言，他也没有投赞，他也不敢投赞成，他投个弃权，弃权就是啊，算了，我就是表态，我做个表个态啊，我知道大势已去，但是我表个态，是这样的情况。我们休息一下，再回到运动新主张，继续来谈东亚青运的复办。各位听众，欢迎回到运动新主张，我是陈凯。这个节目呢，在中广新闻网每个星期六上午的6点到7点首播，并且在之后星期天的中午12点10分到1点重播，在中广新闻网播出。欢迎听众朋友们按时收听。那么，如果错过这两个节目播出的时段呢，我们也会把中广新闻网的影音的内容呢放上中广新闻网官方的 YouTube 频道，也欢迎听众朋友们再回去看过去的节目的内容。那我们这个星期呢讲到东亚青运的复办啊，因为呢在九合一选举之后，刚刚说过前面的情况就是东亚青运就是被东亚奥林匹克理事会否决了，不给台中办了，而且也就停办不再复办哈。那在这个事情当然我们说起来台湾是吃了一只闷亏嘛，对不对？那我们一直想要搬回来。那在这个东亚奥林匹克理事会做了决议之后的4个月，也就是11月底的时候呢，九合一选举选完了，那么台中市算是变天了，从本来的绿营执政变成了国民党执政。那这个新的这个就卢秀燕呢就提到说他希望能够复办。那我刚刚说过其实之前就已经投票否决了，然后在7-8月的时候呢也去跟国际奥会下面的国际仲裁法庭 CS 也去提调解了。那么调解最后的否决函是放到了12月19号才还给我们，就是说确定这个我们不进说调解了，不进调解了。那你也可以注意到另外一件事情，就是在7月份的时候投东亚奥林匹克理事会里面投票的时候呢，投弃权票算是间接支持我们的日本奥会，在这一次的国际奥会CAS 里面发函给东亚奥林匹克理事会里面的意见里面呢，他不再投弃权了，就说他是如果说我们觉得日本很支持我们，那也许是不是应该说跟我们一样跟中华协会说愿意，我们愿意来接受 CAS 的调解或者甚至就跟这个之前7月份投票一样，就说我们弃权不表态，这样可不可以？结果都没有，日本奥会投下了反对票，而且之前我们中华会还去跟日本奥会还拜托过，
但是日本人会说，这个事情我们七月份就已经决定了嘛，已经大势已去，已经完成了，你为什么还要撸呢？你没有必要再继续撸下去了嘛，对你也没有好处。所以他们最后日本人是投了反对票的。即使是在921的时候选举过了，即使是这个后来才921选举了，就是这个投票所有的询问过程之前，其实应该都在这个九十一大选之前了。那所以之后虽然想要翻慢，现在的国际形势是这个样子，就是说能够有这一招，但这招你走不通了，这招也走不通了。那回来卢秀燕说，我还是想要这里复办哈。那么中华奥会那个时候呢，跟卢市长在谈的时候，就提到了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你要搞清楚现在的时间情况，因为明年的本来的预定的举办的时间呢，是明年的八月份啊，也就是说离到现在已经年底了，你只剩下八个月的时间，那八个月的时间什么意思？意思是说你基本上所有的准备都要到位了，那我过去在讲到这个东亚新运的时候，我觉得这个比赛啊，就我过去曾经参与过的国际综合运动赛会来讲，它其实规模不算大啊。你说你什么四大运11000人，对不对？奥运10500人啊，这种亚运会14000人，这都很多人的运动会啊。这个运动会这动辄都上万人。东亚新运呢，八个国家1500人啊，而且都是青少年选手。相对来讲，住宿啊、食宿要求、比赛品质要求不会那么高，要求的标准不会那么高，所以我一直觉得之前呢、我们提到说台中市政府啊，在这跟这个筹办东亚青运的过程当中，一方面自己呢有一些想要弄一些小动作，一方面呢东亚青年奥林匹克理事会呢，也是爱理不理的，所以两造在筹办过程当中，其实已经 delay 了很多事情了，已经很多东西延迟了，比如说按照国际奥会申办的惯例，哈。在前一年的八月，应该前两年的八月就要开所谓的技术会议。就比如说你东亚新运是2019年8月办，那么你在2017年的8月你应该开技术会议。开技术会什么意思呢？第一个，你是要把各国都请来，然后呢我们来确定有多少的比赛项目，好，比赛项目还有多少的比赛规模。你这一项比赛，你的网球是要，比如说你比网球，你是要64天还是128天，你各国可以分配多少选手名额，总共的选手规模是多少，你要确定下来。然后你要拿这个确定的这个名单这个数额呢，比如说我这个比赛如果是64强的话，我可能需要33场比赛，假定了啊，加三场比赛里面一场比赛可能需要一位主审，对不对？那我可能需要7到8位的主审，然后呢我还需要一位裁判长啊、然后那个现审可能当一半，但是你至少主审啊，你必须要找第三国裁判。那也许各国你要去问各个国家，我们七八国家都以东亚青年运动会来讲，我可能去问日本、韩国，哎，你们可不可以来支援裁判啊？请你们支持3位啊，韩国支持4位，大陆可能请你来3位啊，大家都来问一下，你可以，我们这个规模是多大，我就需要多少的裁判人员，需要多少的行政人员，然后裁判因为是第三国裁判，所以我必须去找其他国家来调。问完之后呢，我们再去报给国际网总说，哎，我们现在要办这个东亚青年运动会，那我需要这么多裁判。那我们自己，比如说我们需要30个裁判啊，我们自己东亚新运动加起来，我们大概算起来可能有18个左右。好，那我们可能需要国际网总再支援我们15位啊，东亚区地区以外的裁判，也许是南亚区，也许是印度，对吧？也许是美国来，请你们来支援裁判来我们才比赛，对吧？这个要求，然后也要把我们的技术这个会议里面的这些规则呢，拿去给国际网总做认证，说哦好，证明这样子。那这样子双方在技术上面做支援啊，这需要时间。啊，这个部分很重要，就是你要搞清楚你要办比赛里面你要有多少裁判来啊，多少外队随队裁判来，多少第三国裁判来，第三方裁判来，不是这个整个东亚区域里面的人来。好、啊、这个要在八月底，最慢要在前一年，也就是2018年这个大概半年时间，大概2018年2月份左右，你要把这个所有事情要搞定。你才知道所有的员额嘛，包括行政人员，包括选手，包括裁判，对不对？到底有多少人？那我就把这个时速，这个我之前就准备好，我们把它安排好，好，这是本来应该要做的事情。然后呢，在2018年的8月份，好，你要开一个总领队会议，总领会就是把大家再找来一遍啊，八个国家再找来一遍。好，我们跟今天大家讲了，好，我们现在就这么多员额啊，确定了，国际网总也核定了啊，我们就是有这么多员额可以派给我们多少裁判，好，推给我们行政人员的资源，然后呢，请你们各国回去自己去选拔选手。哦、这个时候诶，我们这个1500选手里面、哦、我们网球项目有几个选手啊，你们觉得你们可以争取到几位、哦、那你们就回去赶快去做选拔，比如说你日本比如说选八个人好了，那你怎么去选择，你就给你一年的时间让你去选这个八个选手出来比我们，然后到2019年的8月份正式来比赛。过去整个来讲国际上申办国际赛会流程是这样子。好，那我们现在看东亚青运怎么样情况。东亚青运的情况是整个赛会从2017年3月份就没有开过会了。整整一年，到2018年的7月最后宣布终止前，一年半的时间，我们跟东亚奥林匹克理事会没有开过会，没有开过技术会议，更不要说是领队总领队会议了，这些都没有开。好，那么你只剩下8个月的时间，
你这些时间，刚我刚刚说过，技术会议没有开，技术手册没有做好，然后呢，人员不知道，跟国际各单项运动总会的协调也没有开始做，在这样子的情况底下，请问你怎么办？东亚青运，就算一切都 OK， 就算东亚奥林匹克理事会重新投票给你说，好，没问题，我们让你们办，八个月的时间，你要做起来吗？你知道，像比如说我之前觉得说很简单嘛，运动场馆部分，我们其实之前都快做好了嘛，对不对？都快做好了，而且运动场馆部分，你是不是你要做好？做好完之后，你是不是要过安检？你是要过消防安检？你是不是要给建造？然后呢，你才开始办测试赛。你还记得还要办测试赛哦。测试赛通常是前一年到前三个月要办测试赛。测试赛现在我们也没办，测试赛也没办，房子没盖好，安检建造都没过，你八个月怎么办？说实话啦，硬体的设施还算是简单，因为你就赶工嘛，二十四小时赶工嘛，加码做嘛，就简单。但是软体部分你要怎么解决呢？我们休息一下，再回到运动新主张。各位听众，欢迎回到运动新主张，我是陈凯。这个节目呢，在中广新闻网每个星期六上午的六点到七点首播，并且在之后的星期天中午十二点十分到一点重播。那么欢迎听众朋友们按时收听。如果错过这两个节目播出时段呢，我们也会把节目呢的影音内容放在中广新闻网官方的 YouTube 频道上面，也听众朋友回去点选啊，过去的节目内容可以再回去再看。好，那我们这个星期强调东亚青年运动会啊，我们在谈到给卢秀燕市长的这个建议啊。就提到说，东亚青运要办国际运动会的办，有一定的流程，它需要一定的时间，它不是我们自己一头热，说我们想办，全世界都会来帮你啊，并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到现在啊，东亚青运可以说是百废待举，啊，百废待举，因为我们就是有这么多事情没有解决哈，就算是硬体我们可以自己赶，但是跟各个国际运动总会是，你不能叫人家帮你赶啊，对不对？人家帮你赶，你叫东亚青运的几个国家七八国帮你赶，你还要叫国际单项运动总会帮你赶吗？这部分是比较困难一点的事情。所以呢，在之前呢，卢秀燕市长去拜访东华奥会的时候，东华奥会就说，你先弄清楚你自己有多少资源，你来不来得及，好，硬体来不来得及，你这些什么消防建造，你自己但身为市长也许还可以，可是跟国际方面的联系啊，恐怕靠市长力气还是不够的。所以现在的阶段来说，整个来只剩八个月啊，感觉起来就是好像已经来，你看看可不可以延期，延期已经最好情况，要办的要赶上真的是微乎其微。那这个问题呢，后来我们也去问了国际奥会的委员吴金国委员，非常资深的30年老委员，问吴金国委员。吴金国委员给了我们一个非常哲学式的答案，他说啊，有的时候啊，不要解决就是最好的解决，或者说时间是最好的解决方法。那我们就有点听不太懂什么意思，什么叫时间最好？他的意思就是现在的情况时机不适合。那我们就会问啦，我们就说，哎，只剩八个月了，委员，只剩八个月就要办东亚青，本来就剩八个月，办什么预约了？现在不解决，什么时候解决？还要再等下去吗？吴委员说，对，这还是要再等下去。也就是就吴委员他个人，他认为说这个事情啊是急不得啊，急不得。那你急不得的意思是怎么样？就是可能就下去了，因为八个月是已经很赶了，已经要来不及的情况了。所以这个事情是我们回去谈到说，请卢秀燕委员卢秀燕市长自己在可能要先把所有的主客观的情况哈，要把它弄清楚。为什么我要这样讲呢？就是如果你想要办，当然啦，过去这些事情都是政治的操作啊，很明显。好，因为其实东亚青运跟所谓冬奥证明没有直接的关系，但是在东亚奥林匹克理事会，他很直接写说，你们台湾在弄这个冬奥证明事情，就是影响我们政治去影响体育，所以我东亚青运不给你办了。啊，他那是这样讲。那我们的想法只是说呢，哦，之前是林佳龙市长，之前是民党执政，那现在我换了我卢秀燕当市长了，我是不是可以去争取看看？如果我争取到了，争取回来了，我是不是就是帮台中市又加分，就把这个扣的分加了回来？这样的想法简单讲没有错，很直接很了当，但是是不是解决问题的方法？好，这我必须要这样很直接问说，这个方法看起来并不是最好的方法。为什么这样讲？就如果现在主客观因素都是如此，那卢委员当上了台中市长之后，他应该就去花一点时间去弄清楚这样的局面，而真的想要再复办的话，他应该私底下去拜会中华奥会，或者私底下去询问一些国民党里面跟对岸沟通的管道。好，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现在看起来这个事情不能说一半，大家都知道政治操作。好，今天你知道啊，在大家说东奥会，你是不是八个国家八个这个来做都是团队的办？好，你知道这个后面的幕后的这个最后老大哥是谁吗？那你要去跟他谈这件事情，很简单，这个事情已经超越了市政府的层次，超越了两岸奥会的层次，是到了更上面的阶段了。所以你更上面，你要叫他们让你重新去办，我上次也就跟大家说过，你要付出一些代价。那这个代价恐怕不是只有台中市政府一个人付得起的，可能是整个台湾要想办法去付的代价。
啊，那现在还是民进党执政呢、啊？啊，现在并不是说台中市换了一个市长，然后我们全国都换，没有，我们台湾是民主政治，我们地方政选举归地方选举，中央选举归中央选举，目前总统、执政党、行政院都还是民进党。那你这种情况底下，你说要再拿回来，我觉得你要先看看，想办法去谈谈看，说我们有没有这对方的态度是如何。好、啊，那而且对方也会也要这样想，你要给对方一个下台阶。好、啊，就是说，如果今天民进党执政，台中市就不办；国民党执政就办了。哦，那这个不是太明显政治干涉体育吗？这些事情就是不能够说破的，一说破了，大家就表面就面子很难看，你也难看，他也难看，哦，明显的政治干涉体育，哦，那所以你要帮对方想一个下台阶，所谓帮对方想一个下台阶的意思，比如说，那你说怎么想下台阶呢？现在都说不办了，对，比如说嘛，我们就拿刚才那个国际仲裁法庭 CS 的例子来谈好了 ，CS 是不是一个可以下台阶的方法？它是一个下台阶的方法，为什么要这样讲？你有没有想过？如果说我们就是跟对方已经对岸已经达成了某种程度的默契，好、啊，就说好、啊、这个事情现在东莞奥林匹克理事已经决定否决了嘛，那你叫他们再开一个会，然后再赞成，这个太直接，太这个直接打脸嘛，打东莞奥林匹克理事会，那我们不要这样做好不好？我们去跟 CS 申请调解，就是由国际奥会底下的国际仲裁法庭，也就是说你不要直接去否决，然后呢，我们去跟先进调解，然后调解庭 CS 就会问你们嘛，那你们也说好，那我们现在已经否决了，但是我尊重国际奥会，好、哦，我尊重国际奥会下面的 CS 国际仲裁法庭，所以呢，我同意由 CS 来做调解，那 CS 就看看两照，嗯啊，如此如此，这般，好，我们说我们认为可以再缓办一年或怎么样，也给对方一个台阶，我们在那19年移到20年，好吧，让这个形势或怎么样啊比较缓和的时候，或者这些阻碍条件没有的时候呢，我们再来让台湾来办，台中市来办，好不好？啊，这个时候由 CS 来说，来办，来说，给把这个还给他，那就不是东奥林匹克理事会，或者说东后面的力量说，就直接说给，对不对？那由 CS 来说，那你国际奥会当然是比这个东奥林匹克理事会要来的大，对不对？所以呢，由国际奥会说，嗯，我们说好，那回给台湾好不好？那你们说好不好啊？那这个东奥林匹克理事会说，嗯，那好，既然国际奥会这样讲，那我们就听国际奥会的，听更大老大哥的，好，那把这个送回给中亚东亚新运，送回给台中市。那不就好了吗？那不是很顺利吗？那是不是大家都有下台阶了呢？东莞也不是说东莞奥林匹克理事自己就说又翻盘，自己打自己脸，不会啊。我们说我们送给 CS 了 ，CS 叫我们在办，那我们尊重 CS， 对不对？我们也没有说尊重台中市政府，我们尊重 CS。哎，这样讲是不是大家都有一个下台阶，大家都有一个缓和的办法？所以说嘛，国际政治的运作操作没有那么简单，不是说我今天我市长想要去做这件事情，我就是大张旗找中华奥会去，哎，拜托你，不是这个话不能讲，因为万一办不成，你是不是自己又打自己脸？哎，办成又被踢回来，对不对？现在就后来这个 CS 又再踢回来，当 CS 这个拒绝这个调解这个情况进来了，我刚刚说过这条路啊，已经是无解了，因为你前面的关系没有先打好嘛，前面的路没有先铺好嘛，所以你后面这些事情做下，最后结果就是很尴尬，因为。哦，我说我要办，结果哎又不行，又被前面打回来，所以国际政治没有这么简单，冬奥证明也没有这么简单。这国际政治运作，你是需要很多台面上的努力的，不是用喊的，用喊话的啊，喊这个跟谁喊话，跟谁喊话，讲什么，然后一步要到位啊。那为什么这都是后面需要很多的沟通协调？所以这部分呢，我想未来哈、啊、是给我们中亚青运一个教训了、啊。那我们知道中亚青运明年这个奥林匹克理事会明年7月还要开会。2023年还有龙谷的，我们后面再看看啦，我们还有没有机会再参与东莞奥林匹克理事会这个运作了哈。我们休息一下再回到运动新主张。各位听众，欢迎回到运动新主张，我是陈凯。这个节目呢在每个星期六上午的6点到7点在中广新闻网首播，并且在之后星期天中午的12点10分到1点重播，欢迎听众朋友们按时收听。那么如果错过这两个播出的时段的话呢，我们也会把节目的引导内容呢放在中广新闻网官方的 YouTube 频道，也欢迎听众朋友回去看的节目的内容哈。那这个星期刚刚我们前天讲到东亚青运，我们讲到了仲裁啊，这是国际上的一个仲裁法庭在最近呢发生的事情啊，那算是我们在谈到国际政治运作给大家多一点了解。那么国内呢也有一件最近跟运动仲裁有关系的新闻呢，在这个星期啊，也就是中华职棒联盟呢在这个星期呢宣布了新的这个仲裁委员会呢重新组织运作了，聘了5位新的委员，然后就说欢迎，希望以后仲裁的这个机构呢能够来组织，能够顺利的把这个
仲裁这一部分的功能呢、啊，再重新的恢复。啊，为什么要这样讲呢？就是因为呢，其实在中华职棒联盟成立之初，30年前就已经在成立联盟成立之初的时候就成立了仲裁委员会。啊，这仲裁委员会呢就希望聘请啊业外的公正人士，好、啊、对联盟的本身关系人之间发生纠纷的时候呢，能够提出一个仲裁。那仲裁当然是有它基本的效力，可是呢并没有是并不是完全的效力。也就是说，如果两造啊可以都觉得说同意联盟的仲裁委员会的仲裁的话呢，我们这个事情就走完了。那如果有一边不同意，或者两边都不同意，你还是可以走正常的法律途径、司法途径，也就是上法院去打官司，可以这样去解决。但是呢，仲裁委员会理论上来讲，仲裁委员会的做出判决的效率会比去法院打官司要来得快一点。好，这是就是说这个有上接法律位阶上下的关系啊。那所以呢30年来啊，其实我们的仲裁委员会呢其实效能其实并不是非常的明显的、啊。过去30年来接受的案子大概二十几件，那最后真正成案并且做出判决并且大家服这个判决的只有五件而已。而且呢在过去的在五年前开始呢，就是因为啊原来有的仲裁委员会的五位仲裁委员，像那时候司法以前这些仲裁委员都是德高望重的名宿啊，对不对？比如像曾当过司法院长的赖浩敏，比如说台大医院的这个外科的名医神医陈楷模哦，还有像之前的还算是台体大教务长，后来变成校长的林华伟林教授，资深的棒球人哦，对不对？找了这几位，还有赖山水啊、哦，这几位一开始就找了这些仲裁委员。那后来仲裁委员有的是年纪大了啊、哦，有的是这个请辞了啊、哦，就是像这个后来赖浩明请辞了，后来像这个陈楷模陈医生呢啊、哦，他年纪已经很大，他今年89岁了啊、哦，年纪很大啊、哦，这个基本上呢。也应该让他休息啊。但是呢，这个甚至还有另外一位啊，曾经当这个体育司长的简耀辉简教授，后来呢是去世了啊，不幸去世了。所以呢，可以说是走的走，老的老，退的退，辞的辞。所以后来仲裁委员会在2015年的时候呢，他就说他们已经基本上前面的已经没有仲裁的功能，因为规定仲裁委员会里面五位要有三位啊执行他的任务，才能够这个仲裁结果才能接受。那后来只剩下两位，那所以呢，就是仲裁委员会形同是停止运作了。那理论上仲裁委员会的任期应该是跟着会长任期一起走，因为是由会长来聘任。那么呢，在中华职棒联盟的会长吴志扬上任之后呢，他就想要解决这个问题，因为他自己是法学出身嘛，他想解决这个问题，所以他就想一想啊、这个他由他来聘，那他又觉得说只由他一个人来指定啊，好像不是那么公正，所以他就是说邀请球员工会啊一起来啊帮忙，请球员工会啊一起来讨论新任的仲裁委员会的委员的人选。好，那另外一方面，他又请他的另外他个人的力量啊，去找台北律师工会、好台北会计师工会，好分别找了五位哦德高望重的人士啊，终于在这个星期对外公布说，正式即刻开始运作，我们的仲裁委员会重新挂牌上路。好，那这组委员里面有来自有会计师，有两位有三位律师，还有一位呢是曾经担任体委会副主委啊，是体委会里面非常资深的行政啊。从我开始跑体委会的时候呢，那个时候他还是全运组的组长，还是这个组长阶，后来组长之后变成这个专委啊，专委从组长之后变成主秘啊，主秘之后呢后来升任副主委啊，就是一路从这个等于说从事务官啊变成了政务官，到最后以政务官身份退休的陈玉莲啊，我们说阿莲姐。好、哦、他对于在体育行政里面非常资深非常有经验的这个阿莲姐，除了这五位啊，除了这个五位来共同组的新的仲裁委员会，并且对外公开。好、啊、这是今天的消息，说希望未来这个仲裁委员会能够发挥这个及时解决问题的效果。那如果大家不同意，我们你还是可以去法院告。好、啊、但是现在我们希望大家这个至少多一层解决的关系。好、啊、不过呢，就在记者会上面有一件事情就是比较特殊的，就是呢那个时候提到了吴会长呢，他提到说，如果联盟对这个选手或者球员对于联盟的处分有意见的话，其实也可以申请调解。那后来呢，在记者会结束之后呢，联盟的副秘书长王惠明呢，就过来跟媒体说，刚刚可能会长讲的有一点点不对的地方，就是说呢，如果联盟是当事关系人的话，是不能够由联盟的仲裁理事会做调解的。也就是说，球员跟球员纠纷可以去找仲裁委员会，球员跟球团或球团跟球团纠纷，你也可以去找理事会。但是比如说我今天有什么事情，比如说我在场上打架打一打噼里啪打一打，然后呢联盟下一个处分说，诶，你这个谁禁赛两个礼拜，那个谁禁赛一个礼拜，然后呢两造说为什么我两个礼拜问他一个礼拜，我只要申请仲裁。这个时候呢，本来会长说这个时候你可以申请仲裁。好，就是说联盟不能够处理说这个球有没有飞到场外去全垒打，这个仲裁委员不能处理技术方面的问题，说这个球是不是全垒打，这个球是 safe 还是 out, 这个球好球还是坏球，这个部分仲裁委员不能接受。但是因为 safe 或是 out 造成联盟这些处分你是禁赛你是罚款，这些事情联盟是，你是如果你对联盟处分不服，你是可以去跟仲裁委员会来申诉来提案的。
但是后来联盟又改变说法了，联盟说不行，这个事情没有办法，你不能回来告联盟，因为这个仲裁委员会是联盟聘的，是联盟聘的，所以呢没有办法。虽然他是独立机关，其实会长不在里面嘛，对不对？会长只是借用会长找来的，但是会长没有接受，没有在仲裁委员会里面来接受运作。但是他如果说不行啊，不行。所以说目前的阶段就是好有这么样的一个组织，有这么样的组织啊、哦。那么呢，有了组织之后啊，至少把这个架构做出来了。那么当天后来哈、啊，就是这个球员工会呢，其实发布了一个新闻稿，发布新闻稿。新闻稿里面我特别提到说，他认为说啊，其实这个工当然有就是好事情，所以联盟所以工会予以肯定哈、啊。但是呢，对于几件事情，包括联盟不能为仲裁的任何一个当事方，还有联盟呢，也独享要不要收理这个案件的决策权，还有呢，联盟仲裁的案件啊，包括新仲裁里面缺乏合理而且明确的申请期限以及处理的时间。好，这是球员工会认为说有可以，可是功能还没有讲清楚。因为如果一个仲裁案件给你去弄啊，那个弄的时间你不长不短，那我们悬在那里也不知道要不要去法院告，那你不是更拖时间吗？你应该告诉我说，哎，我们仲裁接受案件之后啊，受理之后呢，我们三个月内或是一个月内就做出决定。做不出来，或者是做出来觉得你不满意，你拿去，你再拿去告哦，这样子有个明确的规则、哦、我想这个很合理。那另外的两个条件，一个提到是说联盟没有这个所谓的受理，就是联盟独享所谓的受理权，就是说我联盟说我受理就受理，我说我不受理，那我就是不受理啊、哦。这个球员工会觉得联盟的力量，联盟这个仲裁委员会的权力太大了，太大了。好，那另外一方面说，刚刚我就跟你说，这个如果联盟不能够为当事人这个讨论方，这类方面球员工会也不满意，所以他们提出了这几个点呢、啊。那这几个点当然是可以后面再来做的。不过呢，我们想要把台湾的这个仲裁这个机构啊，跟美国仲裁机构做一个简单的比较。我们休息一下，再回到运动新主张，继续跟大家来谈职棒的仲裁委员会。各位听众，欢迎回到运动新主张，我是陈凯。这个节目呢，在每个星期六上午的6点到7点，在中广新闻网播出，并且在之后星期天的中午12点10分到1点呢重播。欢迎听众朋友们按时收听。如果错过这两个节目播出的时段呢，我们也会把节目呢放在中广新闻网官方的 YouTube 频道上面，大家可以再回去看啊，再回去看重播的节目的内容。也欢迎听众朋友继续支持中广新闻网、运动新主张，还有呢，体育大主播陈凯的脸书粉丝团啊。那么这个星期提到的运动仲裁委员会啊，在职棒联盟就说希望这个仲裁委员会能够作为台湾运动仲裁的先驱哦，因为职棒是整个运动发展的火车头嘛哦，职业运动也是职棒最先有，产业最完整，所以仲裁委员会如果有的话也是最完整啊。当然现在像国民体育法里面也有设仲裁机，也有设仲裁机构嘛哦，那这是大家都是觉得说有仲裁机构，多多少少可以减轻一点法院负担，让体育界的事情先在体育界先有一些过滤的关卡啊，不要什么事情都上法院谈，旷日费时而且难看，对不对啊？所以这是这样子。那我们就提到了说，你去看到哈，如果大家这几年大家对之前对这个美国职棒大联盟，你对王建民还会有印象的时候，你记得王建民的时候，这薪资有几年的时候，他会觉得不公平啊，我拿19胜，对不对？我19胜，联盟19胜，然后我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结果呢，球队只给我加薪这样这样，我不公平，所以我就提出 attribution。啊，我提出仲裁，然后呢，联盟就来仲裁。仲裁的时候，好像法院一样哦，两边两造的开庭，然后呢，一边是王建民的律师团或者经纪公司团队，另外一边呢是这个法院啊，另外一边是洋基队啊。所以呢，王建民说，哎，我19胜啊，我怎么样怎么样，所以我不应该只是这个钱。那另外一边呢，这个洋基就说，你虽然19胜，可是19胜里面都是你的功劳吗？对不对？还不是靠投手帮你打回来的，靠其他对手帮你打回来的。你其实丢很多分呢，你其实就靠场上出状况能力不佳，对不对？就是一边要说是拼命吹捧自己，另外一边拼命在拆他的台，啊，这种很刺激。这是美国的职业联盟里面的，他们那个所谓薪水的 attribution 是这样阶段的啊。那台湾要不要走这一步？台湾要不要走这一步啊？这件事情就是很妙了。如果像现在所谓仲裁的阶段啊，我们仲裁阶段的，我目前还不知道仲裁的结果。像我觉得最多的纷争就是薪资啦，就薪资。过去情况下，你说20年来只有5件成案，真的纠纷只有5件吗？不是嘛？是因为台湾就是一个劳资关系非常不对等的一个社会嘛。不要说是只有棒球界，不要说运动界，整个台湾都是如此。你有问题你就说我要去告哦，或者怎么样去申请劳资规定，你跟美国就不一样啊，对不对？美国就是可以啊，你还有机会，这小虾米拨大金鱼。在台湾你就算是打赢了官司，你就打赢，你可能会被其他的老板其他的人联合封杀，诶，就说哦，你这个人很难搞哦，对不对？你意见特别多，请你当找你当员工，你要讲这些有的没的，将来回头还告我一把。我跟你讲，我们就是说这个就是麻烦人物，以后不要说你专业能力多强，你搞不好你就没有投入吃了。
这是台湾的很现实的情况。所以球员跟这个球团之间，虽然说现在劳资关系比较顺畅一点啦，因为有球员工会啊，有经纪团队啊什么。以前在台湾二十年前连经纪人都没有啊，对不对？都说球员都说我不要经纪人，我直接跟球员谈嘛，我跟经纪人谈干什么，对不对？以前的关系都是这样子，现在慢慢有点改变了。那以后能不能改变到像美国这样的？我个人认为还有很长一条路要走，还需要很多的努力。但现在来看，就是说，如果我们认为这个仲裁薪资仲裁这件事情啊，还仲裁委员会，我们现在还没有案子啊。以后如果有案子放到这里来，他要怎么解决？他是要走美国那一条路吗？还是说，哎，我们就说，哎呀，就是同意或者不同意啊？你这是这，或者说按照球员方的提案，或者按照球团方的提案，或者还有第三方这个仲裁官自己可以做出一个判决，可以取一个中位数，是不是这样做呢？我们不知道。但是这是一些往后拉的结果，就是你会看到美国那样做仲裁轻松的机构，它有它背后的架构跟意义在。最简单的说法就是说，他们的说法是你要六年之后你才能提出薪资仲裁，获得自由权资格，你要有这个年限在，对不对？就是说，因为美国要先球员要先打小联盟嘛，小联盟可能短的两三年就上去了，有成绩好的，成绩不好的熬到七年十年上到大联盟的也有啊，对不对？那小联盟这个时间算是球团在培养你的时间。所以你上了大联盟之后，你要给一个 service time， 你就是你好像当兵一样，你要把这个权利跟义务，你想了过去球团培养你的权利之后呢，你要尽一点对球队工作的义务。那在大联盟来这个年资是六年，好，六年之后你才有薪资仲裁的权利，对不对？是这样子的嘛。那如果你回到台湾，如果我们要用这条薪资仲裁制度的话，我们台湾是不是要有一样的？我们是不是要一样这个所谓的服役年限？当然现在说自由权这个是九年了，九年实在是很久，我还是要再这样讲，因为我们就是把这个时间拉得很长很长。事实上我们台湾的运动选手，你应该是联盟，我认为啦，联盟应该是把所有的球员的平均的在职棒的生涯年限定出来啊。比如说之前有个学术研究说大概是 5.3 年啊，我觉得这个时间好像有一点点短啦，但这样也很难讲，因为我们只有四个球队嘛啊，那你把这个球员也不多，你去算算看到底球员的符合年资的年限大概平均是多长啊。假定说好了，假定也是六年，那你这如果所有球员平均服役时间是六年，那你要定一个年资的这个所谓的球团的这个服役年限啊，你要有前比如说前三年不能够做薪资仲裁，就是给球团培养你的这个时间，你这个人你不能，你就算打得再好也算是球团培养你。因为我们没有小联盟啊，我们基本上没有小联盟制度嘛，所以我们不像美国大联盟球员很多都要蹲个小联盟蹲个三五年，那我们但是我们最时间也不用那么长，但是我们也比如说三年比如说四年这样做。好，那如果这样做的话，你满了三年之后你再来有机会谈薪资仲裁，这个是不是有可以？这可以，可是跟我们台湾现在情况是，我们喜欢谈跟美国有点不太一样，我不太喜欢谈长约，我们都是喜欢短约，就像日本。好，我们很多事情都学日本的情况也是如此啊。好，日本的情况就是说，你今年打得好，我今年本来是你是年薪是5000万，你打得超好，马上加薪到15000万，马上翻三倍。然后你下一年打不好，对不对？再扣一，我又会有5000万，再扣回三分之一，就是你知道那个涨跌幅度很大，好，那是不是很大？所以呢，如果台湾今天也是一样，我们很多英雄出少年嘛，对吧？很多球员一进联盟之后，打成王柏荣，一打打得很好，对不对？对，我第一年在打的时候呢，也许进来年薪10万块，我第一年打得很好。啊，我可能我希望要25万啊，这球团只给我20万，那我可不可以仲裁呢？在现在这些情况下可以仲裁，但如果你要走美国那一套的话，就不能仲裁了，三年内不能仲裁哦。那联盟就说，哦，你今年打10万好 ，OK， 那我们先加个15万。可是我自己觉得我应该有25万的价码，那我是不是亏10万？对不对？那所以这种情况下，如果要照美国那一套啊，对联盟的新进球员，而且是新进表现很好的球员，可能是不利的。那么呢，球员工会如果要推这项计划的话呢，那你球员工会里面啊，对一些年纪比较大的。对年纪比较大的球员啊，他没有差，他早就过了这个服役年限了啊。可是所以他就是很自由。但对于那些新人进联盟可能菜鸟，第一年、第二年进来的选手呢，他们的权益可能的立场可能跟这些老资格球员可能不是完全一致的。就像哦，你要限制三年年资，你当年也没有三年资，你现在限制我三年年资，那我本来要可以赚的钱，我本来可以翻盘的这个成绩，我怎么就没有？我当然是趁能赚的时候尽量赚嘛。对不对？甚至要提到说，这就是我认为球员工会现在在谈这件事情的时候，你可能要分清楚，就是比较年轻球员跟比较年长的球员，大家彼此的利益立场可能不是完全一致。好，甚至于说这个球会工会要不要做很多事情，很多时候年轻球员说工会要做什么，你都没跟我们讲，就直接就做了，然后我们只是跟着来做啊。当然了，我们学长学弟我们都听他的。问题是很多时候不是只有学长学弟，有时候跟钱有关系的时候呢，跟利益有关系的时候，大家是不是都能站在同一条线？是不是有经过球员从全体团队的充分的沟通，甚至于到最后敢去做啊，整个罢工这个体制？
好，全公司到现在不敢讲，讲了很多的话都很凶啊，可是不敢讲罢工。你不敢讲罢工，你的全公司有什么力量？说实话就是如此啊。那在台湾整个力量也是这样子嘛。运动新主张就提到这边，下礼拜见，拜拜。